明嘉靖五年，山西乡民薛良状告张寅，就是朝廷重犯李福达一案。经过督察院调查核实之后，确认了张寅就是李福达，也就是多年前陕西洛川谋反案的主谋。督察院左都御史聂贤向嘉靖皇帝据实奏报，此案眼看就要尘埃落定，嘉靖皇帝却令人意外地下旨要重新审理。经过连续三次高规格的会审之后，年轻的嘉靖对审判结论表示了不满，还勃然大怒。那么看起来就是板上钉钉的一桩铁案，为何会一审再审？皇帝与整个大明司法系统官员意见不一的背后又有何隐情？陕西师范大学韩刚为您解析系列节目《大明一案》李福达谋反窃官案第三集，皇帝的心思猜不透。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上一集我们讲到，因为武定侯郭勋公然为谋反要犯李福达开脱，激怒了众朝臣，纷纷上书弹劾。就在形势一片大好之际，嘉靖皇帝却突然下令将人犯全部提调京城复审。李福达案原本已经在山西审结并得到皇帝批复，为什么会再起波澜，居然要由中央提审上升到大明王朝的最高审级呢？嘉靖六年正月初六，所有人犯被押解进京。2月22日，刑部尚书阎一寿、督察院左都御史聂贤、大理寺卿汤沐等三法司长官以及锦衣卫、镇抚司各官奉旨会审张寅，这叫做三司会审。公堂上，原告薛良、证人石文举等十余人先后出庭指证，经过严格的司法程序，均独立指认张寅就是李福达，人证俱在，相互印证，构成了完整的证据链。饶是被告巧舌如簧、胡搅蛮缠，最终也是无言以对。庭审后的评议环节，参与会审的官员们一致认为张寅就是李福达，谋反事实清楚，实属十恶不赦，一律应处死刑。随后由刑部尚书阎一寿领衔具名上奏。三天后圣旨下来了，出人意料的是皇帝却非常不满，批评全体参审官员寻情回护，未能秉公审理，要求扩大审判规模，详查必招上次审案时的疑点。被批评的各位司法官员也是一肚子委屈啊，皇上这是要咋样啊，基本上都是铁案了还要再审。但圣意难违，3月26日，根据嘉靖皇帝的旨意，刑部尚书阎一寿会同吏户礼兵工五部尚书，再加上督察院、大理寺、通政司的主官，还有其他司科道官员，齐集午门前再次会审李福达案，这叫做九卿会审。就这样，一起本不算大的刑事案件居然把大明王朝的司法流程几乎走了个遍，这其中可颇耐人寻味啊。在明代，刑部是中央的主审机关，负责审理全国的刑狱并处理司法行政事务，大理寺是中央复核机关，主要职责是复审案件、平反冤狱，而督察院是中央监察机关，并负责直观犯罪案件的初审，一切重大案件由刑部、大理寺、督察院这三法司会审，最终由皇帝裁决，这被称之为是三司会审。如果遇到了一些疑难案件或者可能的冤案、错案，这时候呢就会启动九卿会审程序。九卿会审又称原审，
根据《明会典》的记载，参审官员包括三法司、五府九卿衙门与锦衣卫各堂上官等。案件经过三司会审、九卿会审，是不是就走完了全部司法流程，可以做出终审判决了呢？当然不是，大臣们如果都说了算了，那么皇帝摆哪儿啊？实际上，会审官员只拥有两项权利：推问权和议逆权。所谓推问，就是坐堂听审；议，就是庭审结束后，参审官员们一起来讨论案情，商量怎么适用法律，然后由刑部牵头会整形成判决意见，领衔奏请皇帝裁决，这叫做逆。所以呀，不管之前走了多少程序，最终还得由皇帝拍板。在之前对张寅一案的几次审理过程中，唯一一次得出张寅不是李福达结论的，就是山西巡抚毕昭的那次审案。当时张寅拿出了五台县的户籍黄册和徐沟县的张氏宗谱，而李福达的籍贯却是郭县。正是因为这一点，张寅一口咬定了自己不是李福达。另外，原告薛良声称李福达当年起事前曾经展示过身上的龙虎形和朱砂字，而当堂查验的结果却是张寅身上并没有这些印记。现在这两个疑点就成为九卿会审要重点核查的地方。那么这一次大明王朝的最高司法体系又能不能得出确切的结论呢？经过审理核查，张寅之所以有户籍和族谱，和马路上次查证的一样，怎么回事呢？在山西老家的李福达，当他听说了徒弟邵进禄等人洛川起事失败的消息后，赶紧就逃到了五台县。为了躲避官府的抓捕，他再次改名张寅，然后呢，通过贿赂把自己和三个儿子的名字填入徐沟县同歌镇张氏族谱中。等到嘉靖元年，五台县重新登记户籍黄册，他又伪造文书，以原先漏报为借口不报上，挂在了张子珍的名下。此外，他还有意交接县中豪强，震慑知情人。比如说徐沟县呢，有一个豪强叫韩良相，就曾与李福达过从甚密，兄弟相争。但之后这两个人呢，却因为争买一个漂亮女子这种绯闻事件发生了争执，最终反目成仇，而韩良相摇身一变成为指证李福达的重要证人。薛良声称李福达身上有龙虎形和朱砂字，而张寅身上的当庭查验并没有，张寅就以此为铁证，坚持认为自己绝非李福达。刑部尚书严一寿当堂就驳斥道：这有什么奇怪的？你在山西参与谋反时，为了使大家相信你有上天的护佑，就用妖术在身上抹上龙虎图形，印上朱砂字，而事后呢，又怕被别人认出来，又抹去了。此等雕虫小技，只可蒙骗无知小民，岂能在我大明法庭上蒙混过关？又怎么可以作为你没有参加王良谋反的证据？张寅听后那是哑口无言。此次的审理结论不仅和以往一样，而且还推翻了毕昭上次的审理结果，重证确凿。刑部尚书严一寿再次把审讯结果呈报皇帝。李福达一案经过三司会审之后，结论是张寅就是李福达。嘉靖皇帝对这个结论表示不满，把审判规格从三司会审提高到了司法体系中最高审判级别的九卿会审。九卿会审之后依然还是原来的结论，按理来说经过多次审判之后，这个结论基本上就是铁的事实了。可是皇帝不仅再次表示不满，而且还要亲自审案。一桩并不复杂的案件，却把皇帝和参与审案的官员置于对立的两端，这究竟是为什么？此案到底又会如何收场呢？
陕西师范大学韩刚继续为您解析系列节目《大明一案》李福达谋反窃官案第三集《皇帝的心思猜不透》。很快，嘉靖皇帝的谕旨就下来了，没想到圣旨中竟严厉批评严一寿领衔的会审团队罔顾事实，有违军心。而且在圣旨的最后，皇帝竟然这样说道：这一干人犯暂且监押，等到灾祀结束，拿在午门前待朕亲问。不好，皇帝发火了，一国之君要亲自审问这么一件并不重大的刑事案件，严重破坏君臣之间的职能分工，表明对手下的官员极度的不信任。这事要传出去，记载在清史之上，这让整个文官群端情何以堪。内阁首辅杨一清赶紧出面灭火。据《明世宗实录》第80卷的记载，大学士杨一清言：天子之体与臣下不同，有私之时，非人君一语。翻译过来就是，杨一清恳请皇帝道：陛下且息雷霆之怒，自古以来天子与臣下之间分工不同，各司其职，天子遥领天意，掌控大局，督促百官，训育万民，而至于具体的审判事务，并不适合天子去做，还是让臣下代劳吧。这两次会审，部院官员不能体察圣意，以致君上震怒，臣万死，祈请圣上允许臣下再次从审。现在卷中词证均在，只要官员们虚心严审，必能查清真相，不劳圣上屈尊。嘉靖皇帝动怒归动怒，但作为政治人物，他还很清楚审案还得靠手下这班官员，于是借坡下驴，勉强同意了。不过他告诉杨一清，内阁务必告诫本次的参审官员虚心从公，审理确实，归一供词，不得是非不明，出入人罪，否则朕一定严惩，绝不姑息。再次领命的会审官员这下彻底就被搞懵了，他们心中疑惑啊，去年底皇帝不是已经同意马路和督察院的处理意见，怎么过了年就变脸了，明里暗里的要求官员们为张银脱罪，这到底以哪一个意思为准呢？圣意难测，伤脑筋呐。嘉靖皇帝前后反复的态度，让所有参与审理此案的官员们摸不着头脑，他们被皇帝彻底搞懵了。嘉靖已经委婉地表达出要为张银脱罪的意思，那么对于这些大明王朝的司法精英们来说，他们会怎么做？第三次会审后的结论又能否让皇帝满意呢？4月4日，三法司、锦衣卫、镇抚司等官员再次汇聚午门前，开始了第三次会审。经过审讯，虽然在枝节问题上还有一些矛盾，但在关键问题上，即张银和李福达是不是同一个人，众多证据充分证明了二者之间的同一性。主持会审的刑部尚书严一寿这下真的不知道该怎么上奏了。如果依据事实，结论显然和以往一样，势必再次激怒皇帝，后果那是不堪设想。而如果顺从军意，又有违内心良知和圣人教诲，思来想去，严一寿决定和稀泥吧。拿定主意，他立即提笔开始撰写奏章。在事实方面，他一方面如实地指出，有15位不同身份的证人均独立指认张银就是李福达这个核心事实，但另一方面他又揣度圣意，费尽心思罗列出了几个相反的证据，
试图呢把这个案子搞成疑案。而在量刑上，他也做出了重大妥协，把议逆意见修改为李福达依造谣言令出斩，而其他人不再连坐。这下皇帝该满意了吧？不，嘉靖皇帝当天就做出批复，严厉批评严一寿是非不明，偏听偏信。他指出邵进禄洛川谋反时，张寅行踪不明，可见二者之间并无直接关联，据此要求严一寿等人再议。就在会审团队和嘉靖皇帝之间来来回回进行拉锯战的时候，朝中大臣们也纷纷上书详细梳理本案的疑点，劝说皇帝回心转意。在给皇帝上书的大臣之中，有一个人的上书格外突出，虽然他的职位并不显眼，但他却全面分析了嘉靖皇帝对此案可能会提出的各种疑点，而且有理有据地表达了李福达一律当诛。那么他究竟是谁？他的出现又能否让已经陷入僵局的案情柳暗花明呢？面对这份掷地有声的奏章，嘉靖皇帝又会作何答复呢？陕西师范大学韩刚继续为您解析系列节目《大明一案李福达谋反窃官案》第三集《皇帝的心思猜不透》。他叫唐叔，职务是刑部主事，一个小小的处级干部。唐叔在奏章中从专业角度全面细致地分析了嘉靖皇帝可能认为的六个疑点，并给予了有力的回答，说明李福达罪状属实，论死不枉。第一个疑点是谋反重罪，应当慎重，本案案情尚有不清之处。唐叔认为谋反重罪确实应当慎重，但是李福达谋反的事实却非常的清楚。他先是积极参与王良谋反，后又成为了洛川叛乱的主犯惠庆和邵钦禄的师傅，而且还自称我有天分。这一系列事情如果联系起来看，从他的言辞行为意图，那岂不是昭然若揭？因此本案的主审官员才会一致认为其人可杀。第二个疑点是天下之大，确实有长得相似之人。唐叔认为李福达的长相奇特，极易辨认，他的秃顶就是他最大的标志嘛。杜文柱是他的姻亲，韩良相是他的朋友，石文举、高尚杰等洛川乡民全都指证张寅就是李福达。而此外我们还可以用乡音来证明，一个人在外时间再长，但乡音还是很难改变的。李二、李俊、李三都是他的族人，自然听得出来。如果说一个人有可能认错，但这么多人共同指认，难道大家都认错了？第三个疑点是薛良小人欺言难信。唐叔也不否认薛良的人品的确糟糕，是护恶小人，成非良善，但这并不意味着说他说的话全都不可信，也不能只看他的动机，关键是要看他说的话是不是事实，有没有其他证据可以佐证。据此而言，虽然薛良的举报与事实多有出入，但他说张寅就是李福达，也就是妖贼李武，这一点为诸多证据所证明，确实是事实。第四个疑点是毕昭等主审官曾提出不同意见，这一点初听起来似乎有道理，但严格考证其实不成立。之所以出现不同的审理结论，主要是因为主审官疏忽大意，因小失大。毕昭在主审的时候，因为看见薛良绝非良善之辈，他信誓旦旦地指证张寅身上有龙虎形朱砂字，但当堂查验却并没有发现上述印记，自然疑心其举报的真实性。再加上在五台县户籍黄册中确实发现张子珍户内有张寅的名字，
而郭县祖乡都并无李福达的军籍和李武的名字，因而认定薛良诬告。但毕昭却没有对上述疑点进一步核查，仓促结案，以致酿成后患。毕昭不知道张寅入籍五台县户籍黄册是在嘉靖元年，这一年他都已经54了，那之前呢？郭县的李福达是平民，到军籍中去查当然找不到了。而李福达因为在家排行老五，所以大家叫他李武，这是民间私下的称呼，并非实名，怎么能查到呢？况且案情已经表明李福达精通烧炼，安知其无妖术？如果李福达会妖术，去掉身上的龙虎形朱砂字并不是很难的事，怎么能据此认定薛良就是诬告呢？第五个疑点是，朝臣们出于党争私心，欲借此案构陷郭勋。朝臣们是不是想借李福达这个案子陷害郭勋进行政治迫害呢？唐叔认为这个理由其实也有点勉强。你想，李福达既然改名张寅，就是存心想隐瞒，对于他原先干的事郭勋没理由知道，他为李福达说情虽然有过不算大错，而且皇帝又对他格外加恩，不予追究，官员们想借此案牵连郭勋，又怎么可能陷害成功呢？既然不可能成功，大家干嘛还要这么干呢？这不是明显与皇帝对着干吗？第六个疑点是，郭县、洛川等地的证人可能与被告有仇，其证言不可信。这就涉及到了证人资格问题。有没有一种可能，就是所有这些证人联合起来故意诬陷张寅呢？薛良、韩良相跟张寅有仇，诬陷他有可能，但石文举、高尚杰等洛川乡民跟张寅并没有私仇啊，干嘛要诬陷他？本案中来自山西、陕西、京城的证人均指认张寅就是李福达，难道大家都跟张寅有私仇，众口一词的共同诬陷他，还是张寅生就了一张人见人厌的脸？说不通嘛。唐叔的结论是，张寅就是李福达，罪证确实，依法当诛。这份奏章结构清楚，论证严密，说理透彻，从专业的角度来看确实是一篇好文章。可惜的是，嘉靖皇帝此时他并不想看到这样的奏章，他看后勃然大怒，下旨指责唐叔这厮好生轻率狂妄，不守本分，出位奏饶，并说本当重惩，但是皇帝仁慈，宽大处理，革职为民。唐叔是嘉靖五年的新科进士，他的上书完全是出于公心，以一名司法官员特有的品质，冷静、理性、全面、细致地分析了案件，但却不能为皇帝所容，这究竟是为什么呢？嘉靖皇帝到底想要手下的官员怎么做呢？唐叔无辜革职的遭遇，让刑部尚书阎一寿终于明白了，嘉靖皇帝对主要证据避而不谈，只是抓住细枝末节大做文章，一副鸡蛋里头挑骨头的架势，摆明了就是要为张寅翻案。他再也不能含糊其辞，模棱两可了，眼前只有两条路，要么违背自己的职业操守迎合皇帝为张寅翻案，结果必然是龙颜大悦，自己加官进爵，要么坚持原则，以查明的证据为基础，实事求是地表明自己的态度，结果必然是激怒皇帝，自身难保。宦海沉浮多年的他，正面临着人生最重大的抉择，如何向皇帝奏报李福达案的审理结果。身为政府高官的阎一寿无疑是个有操守有良知的人，但他不是不食人间烟火的圣人，是听从内心的召唤，坚持职业操守，遵循一贯的道德准则，从而使自己和家人陷入凶险叵测的未知境遇，还是放弃虚幻的良知，迎合圣意，随波逐流，从而使自己一家自此繁花似锦，安享富贵荣华？
阎一寿当时内心的痛苦，我们后人恐怕只能意会，又怎么可能做到感同身受呢？那么阎一寿会怎么上奏呢？他的选择将给自己和家人带来怎样的后果呢？谋反主犯李福达改名张寅窃取官职案的结局又是什么呢？我们明天接着讲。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法律讲堂，我们明天再见。谋反主犯李福达窃取官职案在山西省本来已经审结，没想到嘉靖皇帝的态度却突然大变，下令将人犯全部提调京城复审。一桩原本很普通的案子，为何会让几十名官员背上罪名？皇帝如此震怒的背后究竟有何隐情？李福达谋反窃官案明日继续。